中的孩子啊，是享受学习的，常常看他们在户外的空间跑跳，然后是充满欢乐的。常常心里跟眼里都要有孩子的存在，然后去观察他们的发展，然后去跟随他们的需求，然后去协助他们。那这其实就是我们一直以来在做的事情，这样。